是热咳、燥咳、寒咳还是痰咳，都完全不一样。所以那这又跟这个药性有关系了。我们先来看这川贝枇杷膏，它其实原先它是清代一个名医叫叶天士，它的叫蜜炼川贝枇杷膏这个处方。好，所以其实虽然现在好多家都有，但是配方几乎大同小异啦。主要就是有川贝母枇杷之外，有些还加了什么沙参啊、陈皮啊、半夏啊，这是杏仁这些中药材。但是当然最主要的3个成分就是川贝母枇杷跟蜂蜜，因为蜜炼嘛，哈。那我们先来看这个川贝母哈，大家都知道这个水梨炖川贝，川贝这个药材它在中药里面是属于偏寒性的，微寒。那它的确是有一些清热散结，因为它寒，所以它有清热的作用，它还可以清热散结跟止咳化痰，所以是川贝母的这个性味。那再来看枇杷，枇杷的话，它就是性味比较偏平性，它也是有那个清肺化痰的作用。然后再来就是蜂蜜啊，蜂蜜呢性味也是偏甘平，那蜂蜜主要有滋润的作用嘛，所以它有凉润的作用，就是润。所以我们讲有时候。身体很燥的时候，皮肤很燥的时候，用这个蜂蜜嘛，蜂蜜，所以它是有这个润肺止咳的作用。好，所以我们整个来看，其实川贝枇杷膏它是属于偏凉润性质的一个药。那既然它是凉润性质，所以它适合的咳嗽类型是哪一些类型呢？它就适合，因为凉润，所以它适合燥咳，因为润嘛，润燥，然后凉，所以清热，所以它可以。对于热咳跟燥咳、阴虚的燥咳，它是比较有帮助的。那所谓热咳跟燥咳，就是大部分一定会出现喉咙会比较肿痛的情形，因为有热。然后再来呢，因为它是燥咳、热咳，所以痰的颜色通常这咳出来痰是比较黄、比较黏。因为燥咳，所以它的痰其实量不是太多。有的时候就是它的量都比较少一点，比较黏一点。甚至有些人咳这个。阴虚的燥咳还可能咳到有点带血丝，那身体是比较发热、口干舌燥，这属于川贝枇杷膏适用的性质。所以如果你是属于风寒跟痰湿型的咳嗽，风寒跟痰湿型的咳嗽，因为我刚刚讲川贝母是偏寒，如果你是风寒型的咳嗽，你的喉咙很紧的痰的，而且痰湿型的咳嗽为什么也不适合？因为我们刚刚讲这个，我们常讲低盐稀痰嘛，甜的东西会生痰。这个痰很多，川贝枇杷膏里面很多的成分其实是蜂蜜，对它那么甜，所以当蜂蜜喝下去之后，痰会变得更多。所以如果痰湿型的咳嗽，就是你痰非常的多，这个时候就不适合喝这个川贝枇杷膏。所以一般来说，当然很多人说，那到底我是什么热咳、燥咳、寒咳还是痰咳？那当然这个还是要给临床的医师去判别。所以比较不建议大家自己去买来喝。那但是如果真的要，你会发现，如果在感冒初期，因为通常感冒的初期，我是说一般来说都是痰很多嘛，你那个咳起来痰很多，这种比较偏痰湿，而且风寒痰湿的咳嗽，你会发现喝川贝枇杷膏没有效果。可是可能在你看了好多次西医之后，你其实已经变成燥咳了，你没有痰了，你就发现是干咳。这种干咳的时候，你会发现哇。喝川贝枇杷膏几次就好了，就5好我怕谁因看西医看了3、4次都没有好，这川贝枇杷膏这一瓶就5好早知我就早点喝了。所以他下次隔壁有人感冒，不要看西医啦，这一罐拿去喝，结果你喝很有效，对不对？你害了他了，因为他刚感冒初期，他痰很多，你本来是想，所以就是很多的很多的这种，这大家讲。好康道相报嘛，对不对？后康道相报，就会变成你真的是好意想帮他，可是你的经验，你这样懂我的意思嘛？对不对？你是在后期你吃一定是燥咳干咳，你吃川贝枇杷膏，好有效那就觉得前面看都白看了。其实不是，是因为正好你那时候咳嗽的症型是很适合川贝枇杷膏，你剩燥咳跟可能痰已经一点点黏黏黄黄的干咳了，所以你喝非常有效。好，可是你周边的朋友他刚感冒，痰很多，对不对？风寒感冒，所以你让他喝川贝枇杷膏，你反而是害了他，让他咳得更严重。他可能是奇怪，为什么喝都没有效果，反而痰越来越多，晚上不能睡觉。所以其实还是建议大家啦，咳嗽的时候还是去找医师。那这种中药性质，因为是中药材，我刚刚说牵涉到性味嘛，你也不知道它是什么咳，所以还是不要，就是本来想帮了他，其实反而是害了他。好。